哭了。这只能证明，今年这两项入围的这个原唱者，唱的该有多好，好到连他的制作人也一起入围。接下来我要颁的奖是最佳国语男歌手奖。今年我没有入围这项奖项，其实也有一些好处，就是我不需要在坐在下面感受那种很纠结的心，然后还好去年没有玩七八打。好，今年度入围的五位男歌手，从新生代到中生代到歌王歌神等级，展现了国语歌坛跨时代传承的能量。张学友、出道三十年，擅长各种演唱风格，无论得奖记录和销售量都是排第一。陈奕迅。不断尝试新的挑战，这是他第八次入围金曲奖。方大同，创作风格深受西方流行音乐影响，身兼制作、乐手、导演、一些蔡琴歌手。维里安。勇于改变风格，挑战自我突破。风格曲风表现突出。杨培安，演唱派歌王，音域宽阔，高音穿透力十足，收放自如，演唱技巧出色。恭喜各位。张的时间到了，你们想赶快知道还是慢一点知道？好，那就不要浪费时间了。准备好了吗？第二十一届金曲奖最佳国语男歌手奖。得奖的是陈奕迅，第六十八首歌曲，
谢谢所有没有开始的，谢谢所有帮我有付出过努力的，在这个专辑付出过努力的音乐人，You're the Source， 你们的是这些歌，这些歌赋予这些歌有生命的这些人，感谢你们，还有唱片公司，我自己的唱片公司East Music， 环球唱片，还有香港的 label 信义宝，所有劳苦功高的所有你们，好好的推广我们的，是应该这样说，应该是全球性的吧，谢谢环球音乐，对不起，我想尽快的。所以这个你有很大的功劳，因为你真的是还有谢谢火星电台，北京的火星电台。其实整个专辑的概念为什么要 Rise and Shine， 就是希望可以带给喜欢这个专辑、有听过这个专辑没有？这个地球的所有人，万一有听到，其实希望他们Rise and Shine， 就是每一天。